香山万里社区居住人口很多，有900多户，人多机车当然也多。可以看到一旁这里的机车停车空间，就算是白天也是停得很满，更别说是晚上。而原本的停车位已经不够，最近社区另一头的招商街涵洞又不给停机车之后，现在至少上百部的机车没地方停，让地方很困扰。做那个招商街那个涵洞口那地方的一个停车问题一起做改善，将涵洞内的机车违法停车部分我们全部移出，然后移到那个我们江山万里附近这个新塔路周边来规划机车格，让民众能够更有停车空间，能够有更安全的空间来做停放。这100多台的机车它需要找一个能够停放合法停放的位置啦，那所以说我们请我们新北市政府赶快跟我们公路总局把土地移拨过来给我们新北市政府，我们新北市政府之后就能规划比较完善的一个停车空间。在新台五路社区这一带，道路沿线两侧有不少是属于公路总局的地，在没有使用的情况下，是不是能够规划停车空间？27号上午，议员廖先祥就邀请相关单位人员现场会勘，除了争取能够拨用，目前这块已经停放机车的空间也将纳入重新规划。那在移拨之前我们短暂的措施可能会先把路边的一些汽车格先改为机车格，让民众来使用。那等到之后这个土地移拨完了之后，我们再来清点一下这个需求。那如果说汽车有缺或者机车有缺，我们会再利用这个人行道外面的一些绿地比如说这个当初早期快要类似这样子的一个空间来提供足够的这个空间，让大家能够都有合法的空间停放。向公路总局申请拨用，后续由新北市政府进行整体规划，新辟停车空间，解决当地的停车需求。记者陈慧玲采访报道。